这些御剑飞行的家伙是龙脑香树的种子，它们正用独特的方式为自己播种。它们生长在马来群岛，是热带雨林最高的树木，而且有些龙脑香树已经存活了上百年。眼前这棵树，它用10年的等待，终于迎来了它的春天。只是短短的几周时间，它的枝头就结了上万颗果子，果子外面包裹着几片果翅，这无疑是给果子穿上了一件防护服。只要果子一旦成熟，它就会自动掉落，会因重力的原因，果实朝下，果翅朝上，果翅借助风力在空中旋转起来，就像无数的跳伞兵缓缓降落。这场面看得狒狒老弟一脸懵逼，但第一批落地的果子并不能像自己妈妈那样长成参天大树，而是很难逃脱被二师兄给拱的命运。这个大胡子毫无顾忌地享受着自助餐，根本不用担心猴哥的到来。没多久，这里大量的果子就会全部成熟。就这样，树冠上的果子离开了妈妈的怀抱，它们借着微风开始了一场未知的旅途。沉默着走了有多遥远，抬起头忽然间才发现，一直倒退到原点，倔强坚持对抗时间。说好了的永远断了线，吃到吐的二师兄面对满天飞的食物，他现在实在是干不进去了。这时被二师兄嫌弃的果子就会在这里安营扎寨，他们会在极短的时间里钻到泥土里生根发芽。繁殖成功的龙脑香树想要在危机重重的雨林生存下去，它还要继续克服各式各样的困难。